原标题：开国少将的儿子上学，一个月只给一毛钱的零用钱。在开国少将中，李德生的成就是非常大的，担任过总政治部主任、北京军区司令、沈阳军区司令等等。1988年还被授予上将军衔，甚至一度当选为中共中央副主席、政治局常委，属于正国级干部。很多人会觉得，像李德生这么高地位的人，他的子女肯定会生活得很幸福。其实恰恰相反，李德生对子女的要求几乎到了苛刻的程度。李德生的长子李和平在上小学时，李德生每个月都会给他零用钱。多少呢？一毛钱，你没看错，就是一个月一毛钱。当然，那时候的一毛钱跟现在不能比，不过一毛钱总归是太少了。别的学生再节俭，一个月也最少要花五毛钱，一毛钱根本就不够用。后来还是李和平的姥姥心疼外孙，找李和平的母亲硬要了四毛钱塞到李和平书包里。这五毛钱怎么花呢？可不是让你买零食的，平时的生活学习用品，比如牙膏、肥皂、卫生纸、铅笔、橡皮、笔记本，统统都要从这五毛钱里出。几十年后，李和平回忆说，我就是从那时候养成了勤俭节约的好习惯，不该花的钱绝不能花，该花的钱也要精打细算，绝不能浪费一分钱。不光是在生活中要求严格，在工作上李德生对子女的管理更严格。1977年恢复高考后，很多人想以军人的身份去考大学，因为这样相对容易一些。李和平当时就是一名军人，他看到很多战友去考大学，自己也想去考，就把这个想法跟父亲说了。李德生看了看儿子，直接给李和平所在部队的领导打了电话，说我儿子要考大学，你们的态度呢？领导当然支持了，可李德生却说，在基层还没有锻炼好，考什么大学？他要不是我李德生的儿子，你们还会支持他？领导有些语塞。李德生斩钉截铁地说，部队里上大学的名额有限，李和平要考上了，就意味着别人因为没有关系都要刷下来，这种事我李德生干不出来。说完就把电话给挂了。旁边的李和平目瞪口呆，心里不知道什么滋味。其实以李和平的实力，他要是瞒着父亲去考大学也是能考上的，结果这一说，本来以为会得到父亲的支持，却不料反而弄巧成拙，失去了考大学的机会。这就是那一代革命家的境界，对子女考特说话异常敏感。明明子女可以通过自己的真实水平取得某些成绩，也要被父母强行刷掉，看起来这有点不合情理，但其实正体现了那一代革命者的良苦用心。干部子女已经拥有普通人得不到的待遇了，再让他们去跟普通人竞争，对普通人太不公平。再说李和平失去了考大学的机会，但他也没有很失望，因为以他的水平留在部队照样能干出一番事业。很快部队要提拔一批参谋，李和平各个方面的条件都具备，堪称板上钉钉的热门人选。然而李和平却有一个天生劣势，就是他是李德生的儿子。果然李德生得知这件事后，又给部队领导打电话说，那么多士兵都有能力当参谋，为什么偏偏要瞧李和平？不行，继续留在基层锻炼。就这样，李和平在部队基层摸爬滚打多年，经过重重严格的考核，最后才考上了国防大学。多年以后，李和平仍然念念不忘父亲的一句话，就是干部子女即使受点委屈，也绝不能搞特殊化。有趣味、有思维、有品味的三位历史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 MASHONFRO108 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